你知无？我来甲大家报告，我那第二名了。但是呢，两个算了。林佳龙市长上一次在和平区啊，是选第二名。进入三年花认真来打拼，但是感受非常的深。我来甲大家报告。敢会使拜托大家来甲男女提开，卖看男女，你到我都去看了，讲这个市长认真无？这我真感慨啊，非常的认真的市长啊！我希望年底大家来甲肯定，拜托，吼、哦！我们撇开男女，用咱智慧的心，吼、哦，用咱智慧的心来看待。咱市政的建设，咱市政的建设，吼、哦、啊！若有做了较无好咧，我相信这个区长啊，也会替咱来反映。若做了好的时阵哦，啊，拜托咱在座的各位啊，互林佳龙一个信心咧，好不好？恁大家好不？好！来坐下来，甲林佳龙市长再拜一下哦。感谢哈。拜托啦！